男嘉宾郭先生34岁，来自湖南个体；女嘉宾杨女士33岁，来自湖南公司职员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，结婚10年了哈。嗯，对。孩子多大了？孩子今年快10岁了。孩子的生日是11月初1。老婆的生日是5月13，对吗？对。啊，也还行嘛，不像你说的嘛，什么都不关注啊，不都记着呢吗？他这是做了一下功课，恶补了一下。哟，他还知道我问什么问题哈。老婆人好吗？好。对你好吗？好。对孩子好吗？对孩子也可以。你还喜欢他吗？喜欢。这也是补的吗？这个他自己说的。算实话吗？你觉得？以前算吧，现在就不知道了。你说他怎么做的让你觉得不够贴心吗？就是年前嘛，他朋友的妈妈过生日，70大寿，邀请我们一起去参加嘛，刚好遇见了几个很久不见的那个朋友，当时他们就说要痛痛快快好好喝一场嘛，我就在旁边，我就跟他说了几句嘛，你还是少喝一点，别喝那么多。他就不乐意了，然后就给我脸色看。我那几个朋友都带了老婆去了是吧？就他在边上说这个说那个的，脸上挂不住不？就那天晚上结果就喝多了不，然后我就在旁边就跟他吵了起来不，他就使劲一推，我力气没他大嘛，就被他摔到了地上嘛。动手了？对对对，以前他不这样的。除了这个，你觉得你怎么样啊？我喝酒其实也喝得少。好，像您一周出去喝几回酒啊？我一周基本上这么说，1个月喝几回呢？1个月差不多平均下来就1、2回吧。还有别的吗？就记得是去年嘛，我就去云南旅游，然后呢，我们开始去的时候，他还是每天和我视频聊天呀。后面过了几天，他就没有一点音信了。开始的时候嘛，本来就是他发视频啊、打电话，有时候他就不接嘛，他去玩去了，有时候手机放在包里面也没听到。晚上一般都是到了8、9点、9、10点钟打电话他才接嘛。到了后面那几天，我有时候就帮儿子搞完作业啊，很晚了就睡了啊，就没打电话。他不给你打，你干嘛不打呢？我想着他应该主动一点联系我嘛。到了要回来的那天嘛，我就打电话了，我说我几点下飞机，让他来接我一下。他答应的呢是蛮好的。下了飞机之后，他就一直没有来。为什么不接啊？我那天本来是不准备出去做事的，但是那有急事我就出去了，回来就差不多快到他下飞机的时候了，所以我就打个电话给他，我说你自己坐个车回嘛。不是忘了，是觉得时间赶不上趟了，是这意思吧？对。我朋友嘛，他是从郊区了，都赶过去接他老婆。我当时我就跟我朋友说了，我老公一定会来接我的，结果就没有来接，我就感觉很没面子不？主要是没面子。说明就是我在他心里就没有什么地位，他就是对我不关心不照顾一样的。还有什么你觉得心里不舒服的？你接着说。就下班1个礼拜有那么几天晚班要11、2点不，就要求他去接一下，有时他就打电话就打他都不通不，也就不担心我的安全，能不能安全到家，也不能没有回家也之类的。然后等我一回家了之后呢，就那么2天嘛，你1个礼拜就上2、3天晚班，有时候到差不多到12点半1点。我本来就白天去做事就很累嘛，就晚上有时候就睡着了，但是我一般都是去接了的。没去接几回啊？有2次。这是您上这种晚班大概上了有几回啊？反正1个礼拜2、3天。1个礼拜2、3天，对1个月大概是8天左右，是吧？对对对。那您上这个班大概上了多久？上了有1、2年了吧。然后他缺了2次岗，这就是不关心你了。这老公做的，你敢自己睡觉？还有别的吗？还有就是今年我们结婚10年了不？10年。就结婚纪念日这天呢，我还是记得，但是呢，我也就没有提醒他。我希望呢，还是期待他能够给我一点惊喜不？结果就因为他从来就没有对我有过什么浪漫呀，就是什么特别的礼物都没有过。你说慢点。他从来没对您有过浪漫哈？对，没有过。是从来没有过啊？对。是从结婚第1年到结婚第10年都没有过啊？没有过啊。然后呢？我就想着他能够给我一点惊喜，送点礼物之类的。就一直白天他没有任何表示，晚上我希望他还是能够想起来不？结果晚上也没有，突然晚上吃了饭嘛，接了个电话就出去了，也不晓得就是干嘛去了。他记得是那个阳历嘛，我其实是阴历还是记得，就是4月17嘛。但是阳历我就忘记了，不知道是哪一天。
但是我那天晚上回来的话，他睡在沙发上就不理我嘛。行，知道了。你9年是怎么过来的？那前9年不也没浪漫吗？为什么非要第10年要浪漫一下呢？前年的时候，感觉他还是蛮细心、蛮那个的。明白了。他是一个比较老实的人，这几年他就对我们的生活，对我就不关心、不上心了。这个逻辑就听明白了。大家听啊，前9年我不在乎你跟我过不过、浪不浪漫，是因为我感觉你对我好。你会接我，你不缺席，我什么你都特关心。而今年特别在乎所谓的形式主义，是因为我感觉你没有以前那么的细心，没有以前那么的在乎我了，是这意思吧？对，因为今年是第10年嘛，是人生有人生有哪来的哪些10年呢？对，没有那么多。对，所以今天来我们这儿是非常有意义的，对吧？在10年的这个婚姻的这个过程当中，来一次爱情保卫战，这是一个纪念。这对你吗？对其他人怎么样？我就希望他多管管儿子不？我儿子有一天晚上嘛，8、9点钟了还没到家不？我刚好下班回家，我就问他该去哪里了。儿子那天刚好做完作业嘛，他就跟我说，他说去同学家玩一下。我说你去吧，你早点回来啊。他回来的时候就没有看到儿子嘛啊，他就问我儿子到哪去了。我说儿子出去玩去了，他就怪我什么就不陪儿子出去啊，让儿子一个人出去了。就因为他每次都不陪儿子出去了，结果那天他就骑自行车的，然后就磕破了那个脚不？谁磕破脚脖了？儿子啊，他骑自行车嘛，他偷着不晓得什么时候学会的，我就希望他还是能够陪着不，因为小区里面那个车又多嘛。你知道儿子什么时候学会自行车的吗？他自己骑着我那个车学会的，应该是。人家就知道，你不知道啊？磕破了，很严重吗？磕破了流了血不？听明白了。反正这老公你也不打算要了，对吧？我就是希望他能关心一下儿子嘛，也多关心一下我的感受不？有时候也就顾及我一下我的感受。听明白了。就我觉得你老婆挺絮叨的，你觉得了吗？有一点。啊，你敢说吗？我不怎么说啊，你不怎么说，这别藏心里啊。你们家的大事小事基本谁管啊？基本他都是。你是执行的，是这意思吗？啊，你们家谁挣钱挣得多一点？我。你们家这个谁家务干的多稍微多一点？家务倒是他干的多一点，我就家务他干的多啊，你只管做饭，对，是吧？你觉得你们2个人谁对家里的贡献大一点？我觉得一半一半吧。你觉得这个2个人对儿子的这个精力谁投入的多一点？那应该是我吧。你们俩谁到外面出去玩的时间多一点？他。这个我是不是出去玩的多一点呢？你先生刚才说的都是事实吗？不是。你们家的大事小情都是谁管啊？谁拍板啊？他那些说的是真的。他说我出去玩的时候，他刚才回答那么多问题，基本上都是事实。只有在谁出去玩的多一点这个问题上，他没有说实话。对，是谁出去玩的多一点？他出去玩的多一点，他朋友他是当地的嘛，我是外地的嘛，他朋友多不都在身边不？他就出去吃宵夜啊、喝酒啊，然后唱歌啊之类的。我呢就在家门口嘛，打电话叫我出去坐一下，我就出去了嘛，那就是出去玩。他出去的话就是到这里去旅游啊，那里去玩啊。行，好，听懂了。所以你想怎么样呢？所以我是想他还是回到以前一样，能够对我多加的关心。所以大家看看啊，10年。妻子有很多的埋怨，丈夫心里大概也有，还好吧？还好，多宽容一人啊！行吧，老师们看看吧，我们一起进入新阳美容 APP 丘比特问卷。小孩10岁，结婚10年，从结婚第1年开始有小孩，前几年的时候你在照顾小孩，你有很多的事情可以干。慢慢的，小孩越来越长大了，要去读书了。慢慢的，这个老公好像外面朋友也越来越多，你还是没有朋友，你还是宅在家里面做家务，所以你不再是这个家的中心，你变得开始孤单。然后你变得孤单之后，你开始有埋怨和抱怨。其实你们发生的这个事情，在很多的婚姻和家庭里面都存在。习惯、熟视无睹，在夫妻生活里面几乎是一定发生的。什么叫习惯？你坐在那边，你和周围的环境融为一体，他从你身边走过，他都没看到你。为什么？因为时间长了，我们之间的亲情可能多过曾经的爱情。再换句话说，为什么你会背习惯？那我问你一个问题，10年前的你和10年后的你有什么区别吗？
变化不大，没对你变化不大。10年前的你是这样的，你10年后的你还是这样的，他用10年时间，他怎么就不习惯你了呢？他当然就习惯你了。所以啊，想要不被人习惯，你自己就得有变化。想要让老婆少一点埋怨，就不要觉得我拥有这个老婆，要珍惜。2个人永远都是这样的，我们一直都在变，我们一直都在珍惜，这样一段关系才可以一直保持下去，一直好下去，这样我们鸡毛蒜皮小事情才不会让2个人的心态崩溃。就这样。好，谢谢陆琪老师。来，莎娜老师。你们刚才描述的所有的场景，我内心的一个声音说，哇，这个女人好幸福啊。就一次不接机，在你来说就已经是大事儿了。因为他以前就对，因为他每次都接，因为所以一次不接就会造成你觉得这个男人不关心我了。你想想，长达10年的婚姻，当一个人一直不断的付出，不断的付出，然后呢，稍微有一丁点的不对劲儿，你就会觉得他不爱我了，或者说他对我没有以前那么照顾了。所以最大的问题就是你在这段关系当中看不到自己拥有的。而且我想说，婚姻当中2个人的互动一定是相互的。他给你打电话，不是永远要一直他给你打电话，你为什么不能回过去一个电话问问他在干什么呢？而且在你们2个人刚才的对话了解当中，我们分明能感受得到，其实他对家庭的付出更多。所以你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好好想一想自己拥有什么，好吧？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莎娜老师。你们结婚10年，刚才我听到之后，我心里也是一动。因为我跟我老婆也恰恰是10年，你们2个人的故事给我一个提醒，我在10周年一定要做一些不一样。男生其实对家里对老婆付出很多的，只不过呢不是很愿意去说，或者说不愿意去改变。老婆一直说你不够关注我，你不够关心我，是这样吗？其实不是，只不过是我们从初恋、热恋到结婚到生活，其实关注的形式是在发生变化的。我就在脑海里想一个场景，我在和我老婆谈恋爱、结婚的初期，我都在用眼睛和心一起去关注。比如说，她一出现，我的眼睛一直是在她身上，甭管我们在一起做什么时候，我经常会看看她。现在呢，我更多的是在用心。比如说，老婆下班回来了，我知道她回来了啊，我心里有踏实，但我不会再去关注她的脸了，不再关注她回来之后她做什么了。但是他一直在我心里。如果哪一天本来应该他是6点半一定会到家的，但今天的7点还没有到，我会很着急，我会给他打电话。他可能那个下班路上去买水果买吃的了，回来晚了，我放心了。但他回来之后，我依然不会关注他，因为我觉得这个人已经在我身边了。我的关注是在用心。老婆这会儿是能感受到 OK， 但是你发现没有，近1年以来，你老婆已经不再满足于如此方式的关注了。而你呢，这会儿就没有关注到他的这一点变化，你应该去改变一种方式去关注他。就比如说，以往的9年，我的结婚周年，我都不会准备礼物，我都不会做什么特殊的事情，但是第10年就需要去做，明白了吗？老婆有变化了，你要关注到，你要随着这个变化也去变化，在这方面做一些改变，我相信你会更好。就这样。好，谢谢曲老师。来，涂老师。10年前你是一个湖南妹斗，10年之后，你已经是一个湖南堂客，絮絮叨叨变得了无生趣。你们是认识大概4个月左右就结的婚，你把它定义为是一个老实人。我们很多人在对于一个人或一件事物的时候，不是先去了解，然后再定义，恰恰相反，很多人都像你一样，先去定义，然后再去了解。当你定义他为一个老实人之后，在之后生活当中的长足了解，你发现他不仅仅只是个老实人，他也许不老实。于是你就开始难受，你就开始不舒服，因为如果我要通过了解之后发现他不是我想象的那样，那意味着你要推翻自己长久以来的判断，那是一个非常痛苦的过程。但其实人就是复杂的，他也许是有老实的成分，但是他也同样有男人身上的一些惰性，或者是男人身上的一些毛病，你不可否认。
说到他是否对你关注，是否关爱，想要让一个女人长时间之内得到一个男人的关注度，这根本就是一件不现实的事情。别说你，长得再漂亮的女人，总有一天也有看腻的时候。所以如果想要得到对方的关注，有一个最好的方式，那就是让他对你形成依赖。这种依赖小到在生活习惯上对你的依赖，其实更多的是一种感觉。在生活当中总有一个人，他了解我心里在想什么。我眨个眼睛，他知道我下一步要干什么。我抬个手，他知道我到底是要水还是要果汁。这其实就是一种依赖。这种依赖是存在于长久的了解，也可以说是像陆西老师所说的亲情。亲情里面有很多东西是习惯，是和谐，是默契，包括心灵上的。如果你让一个男人对你长久的形成了一种习惯，在你这儿有一种慰藉，有一种安全感，那么他就不会出去喝酒，他就习惯了有心里话就向你诉说，他就习惯了有事没事总想找你说点什么，因为他不说的话他不舒服。而如果你要让一个男人长久的形成对于你的依赖，首先你要在心里去琢磨他，你要去付出，否则的话你怎么可能给一个男人以一种依赖的感觉。如果长久以来像你这样的抱怨，说你不关注这个你不关注那个，其实到头来只会让人越来越厌烦。所以如果想要得到关注，首先是要关注别人。为什么我们见到10年几10年的夫妻，他们未必会像刚刚认识的时候那么目不转睛，那么爱不释手，但是长久生活以来之后，其实你会发现无论怎么吵，无论怎么闹，到头来谁也离不开谁，因为早已经形成了习惯和依赖。你明白吗？你我就不多说了，你确实是一个还算不错的老实人。就这样，祝你们10周年快乐。好，谢谢涂老师。在这儿我就问您一句话，夫妻两口子过日子真有那么多对错吗？您自己琢磨。不是您自己琢磨，您不用回答我。男生也有一些小坏，对吧？有的时候确实是真累了，有的时候确实是真不想接吧。没有不想接，就真不想接你就跟他说，其实你真的就说我真的今天很累了，我不去接你。我相信真爱你的老婆是理解的。来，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60秒。我还是希望我们能够好好过吧，毕竟结婚10年了，儿子呢也这么大了，我也不希望在儿子的心里面留下什么不好的吧。我还是希望你也能改一下脾气，毕竟我还是希望你考虑一下吧。我呢还是觉得呢，你以前呢是一个很关心我体贴我的人，我还是希望你能够多照顾一下，就是关心一下儿子啊和我，然后多注意一下我的感受，就别老是想着出去玩之类的，希望你能够改一改吧。反正你如果一直是这样的话，我想真的可能很难走下去，真的说实在的。我不想每次见面跟你说不到几句话就吵架之类。谢谢两位啊，回去吧。来，请关门。来，请开门。就在一起，谁让我们相遇？以后的日子，我们一起相依。我会牵着你，我会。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话筒，有请。还有委屈吗？没有。好，有委屈就有，从今天开始把委屈扔了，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？没有。你是故意的，不准备礼物是吧？来我们节目过这个10周年纪念的是吧？我没你。好了，来吧，我们见证属于这对夫妻10年的浪漫时刻吧，各位请见证。我以后会改的，希望我们一起好好走下去吧。
在爱里等着你，被你疼惜有种暖意，在梦里尽量弄吧。20周年是28年是吧？对，欢迎再来啊！不会来了啊？咋这样呢？我们让你们好了，你们就不来了啊？希望他肯定就会听老师的意见，会改掉不？嗨，都改。刚才我跟陆琪老师还在私底下，我们还聊天这事儿呢。陆琪老师确实说男人没有进步，后来想想也是。你比如说啊，男生有很多升职啊、加薪啊，我在社会上面的一个地位啊，就是牵扯男生欲望的。咱们说人本性欲望的东西太多了，不仅仅是家里面那点情感的欲望，所以它的因素挺复杂的。两个人一起努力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祝你们幸福快乐，谢谢你们啊，请回。10年后我们再见啊，一定见。在爱里，在爱里等着你，未来变得那么清晰。